親家公、親家母，除了3轉1響36條腿，還要再加1000塊錢的彩禮，少一分這婚你們就甭結了。親家母，你這話是什麼意思？咱們之前說好的彩禮是200塊，怎么今天定親飯還沒吃，你突然變卦，一口氣漲到1000了？200塊打發叫花子呢。我家寶根相看了對象，女方家要我們蓋新磚房，你們家大海既然要娶我閨女，當姐夫的替小舅子出錢蓋房，這不是天經地義的嗎？爸，您別生氣。大海，我可就這麼一個親弟弟，你連這點錢都不願意出，以後怎麼疼我一輩子？我出，彩霞你別生氣，我肯定出。爸媽，1000塊錢確實多，但咱們再想想辦法成不成？我明天去廠裡預支半年工資，再去大舅家借點兒。咱們全家勒緊褲腰帶拼一拼，總能湊齊的。我保證，以後我下班去碼頭扛大包，絕對不讓你們受苦。這錢算我借你們的。我重生了，竟然回到了大兒子和刘彩霞訂婚的這一天。上一世就是因為大海這般苦苦哀求，我和建國咬碎了牙到處借錢，把刘彩霞迎進了門。可劉彩霞嫁過來後，不但好吃懶做，還把大海的工資搜刮得乾乾淨淨，填補娘家。大海為了還債，白天上班，晚上扛麻袋，因為太勞累，最終在35歲病倒人沒了。這一次，我一定不能再讓悲劇重演。媽，求你了，您說句話呀！你想讓我們掏1000塊錢替你家蓋房子？行，那咱們先算算劉彩霞背地裡幹的那些不光彩的事兒。婶子，你胡說什麼？我清清白白的。清白？有些事兒我本来不想說的，好歹2家人認識一場，我想給你們劉家留最後一點臉面。但既然你們給臉不要臉，那就敞開天窗說亮話。上個月初5發工資，你哭着跑到大海廠門口，說你弟弟寶根得了疾病，疼得在炕上打滾，急需拿錢去鎮上看大夫。大海1個月工資就32塊錢，聽見你哭，他二話不說，兜裡就留了2塊錢買鹹菜，剩下的30塊錢全塞給了你。他那整整1個月，天天在食堂啃乾饅頭就白開水，幹重體力活餓得直冒虛汗。可實際上呢，第2天，村裡人就看見你那個病重的弟弟生龍活虎的在鎮上跟人溜達閒逛，他根本就沒病。而你劉彩霞轉頭就用這筆看病錢去縣城給自己買了一雙新皮鞋和1件碎花裙。我啥時候生病了？彩霞，你說你弟弟生病就為了騙我的錢去買衣服？不是的，大海，你聽我解釋，我就是看村裡姑娘都有新衣服，我怕穿得太寒酸給你丟人啊。給我兒子挣面子，你是穿着拿我兒子血汗錢買的新衣服去給別的男人掙面子吧？上個禮拜2，你跟大海說你受了風寒下不來床，可是那天下午，你就是穿着大海給你買的碎花裙，踩着新皮鞋，打扮的花枝招展，在鎮上國營飯店跟供銷社新來的王幹事相親吃飯。你當時是怎麼跟那個王幹事說的？你說蘇大海就是個出苦力的窮鬼，他1個月工資32塊，給我30塊又怎麼樣？只要你今天點個頭同意這門親事，我回去馬上就跟他分手。你胡說，我没有。大海，婶子這是為了省那1000塊錢彩禮，故意往我身上潑髒水啊！我那天一直在家躺着，根本沒去過鎮上，你要相信我。我潑你髒水，你以為跑到鎮上就沒人認識你？同村的桂花就在那家飯店當服務員，她那天就在隔壁桌收拾碗筷，把你那些話聽得清清楚楚。我1個月掙32塊，給你花30，我吃了1個月的白水白菜，餓得胃酸都快吐出來了。你拿我的血汗錢去買衣服，和別的男人相親，拿我當墊背的嫌我窮。劉彩霞，我不瞎，也不賤，這婚我不結了。你這種狠心腸的女人，白給我都不要。爸媽，我錯了，咱們回家。親家母，既然這婚不結了，上個月定親我們給的200塊錢定金退回來吧。退什麼錢？沒門兒！是你們家說不結的，這錢就當是補償我們彩霞2年的青春損失費了。就是，錢到了我們家，休想拿走。不退是吧？刘大婶兒，今天全是因為你闺女朝3暮4，騙吃騙喝。你既然不顧颜面，那咱們也別藏着掖着了。建國、大海，你們現在就去把刘家村的左邻右舍都叫過來，讓鄉親們都來评評理，看看劉家是怎麼教閨女的。裝病騙錢去倒貼別的男人，我倒要看看這事兒要是傳開了，你們家刘彩霞這輩子還能不能嫁得出去？那個王幹事要是知道她是個腳踏2隻船的女騙子，還會不會要她？你敢？你敢？別叫人，別叫！媽，你快把錢给他們啊！要是名聲毀了，我這輩子就全完了。拿走，拿了錢趕緊滾！
建國、大海，咱们走。爸媽，怎麼了？劉家人又整什麼幺蛾子了？你哥的婚退了，以後劉家跟咱們沒半點關係。什麼？真是欺人太甚！這劉家簡直就是一窩吸血鬼！劉彩霞那個沒良心的女人，怎麼敢這麼欺負我大哥？媽，你剛才怎麼不讓我跟着去？我要是在了，非把他們家運子掀了不可。大哥，你別難受，那種嫌貧愛富的女人，就算娶進門也是個麻煩。退了正好，我不難受，我就是覺得對不起家裡，為了我這破事兒欠了一屁股債。一家人不說兩家話，大和，你算數好，算算咱們家現在到底是個什麼家底。媽，今天退回來的200，加上家裡的散碎活錢，一共235。但為了給大哥湊彩禮，咱們借了大舅50，鄰居張大爺30，還有爸預支的2個月工錢，外債總共180塊。要是明天把債都還清，咱們全家就只剩下55塊錢了。55塊，5個大人，這連應付個頭疼腦熱都不夠。爸媽，明天一早我就去找車間主任，看能不能多給我派點夜班蓟縣的活。下了班我再去碼頭扛麻袋，我拼了命也會把錢掙回來的。不行，建國、大海、大江、大和，你們聽好了，靠死工資和賣苦力，咱們家永遠只能在溫飽線上掙扎。現在政策好了，國家鼓勵大家勞動致富，明天把外債全還清，我們1分不欠人家，剩下的錢咱們當本金去縣城擺攤做小吃生意。做買賣？媽，去縣城擺攤這事兒能行嗎？我在鎮上是看到有幾個賣瓜子兒、修鞋的，可別人背地裡都叫他們2道販子。咱們家要是去擺攤，村裡人還不知道要在背後怎麼編排咱們呢。就是啊，媽，咱們家祖祖輩輩都是幹力氣活的，我也就學了點鉗工手藝，做小吃生意，咱們1沒經驗，2沒門路，要是把最後這點本錢都賠進去，家裡就真揭不開鍋了。大江、大海，面子能當飯吃嗎？面子能幫咱們還清那180塊錢的廢債嗎？我知道你們顧慮什麼，但現在政策放開了，國家都在鼓勵大夥兒勞動致富，人家南方沿海那邊擺地攤掙了萬元戶的都大有人在，咱們憑自己的手藝乾乾淨淨做吃食，不偷不搶，1分1毛都是乾乾淨淨的血汗錢，誰敢笑話咱們？我算了一下，縣城裡有紡織廠、肉聯廠和化肥廠，好幾萬的工人，只要有一小部分人願意掏錢買，那賺的錢絕對比大哥幹1個月死工資多得多。行，既然政策允許，老三也說能掙錢，那咱們就幹票大的。可是媽，咱們去縣城到底賣啥呀？包子、油條、陽春麵，縣城裡國營飯店和老攤子多的是，咱們去搶生意，人家能買賬嗎？对啊，媽，您做飯雖然好吃，但包子、麵條這些東西，誰家媳婦兒不會做？咱們拿什麼吸引縣城裡的工人？包子、油條不稀奇，咱們當然不賣那些，咱們賣點新鮮的，帶肉的。帶肉的？媽，現在豬肉多貴啊，1斤好幾毛，還得要肉票。咱們做帶肉的小吃本錢太大了，縣城裡的一般工人也捨不得天天吃啊。誰說非要用豬肉了？豬肉貴，那咱們就用雞肉，而且咱們專門挑雞身上最便宜的雞胸肉。雞胸肉？現在人都缺油水，嫌雞胸肉又柴又乾，集市上都是便宜處理的，可他們不知道，這才是咱們翻盤的寶。媽，那雞胸肉乾巴巴的，做出來能好賣嗎？你們不懂，這雞肉做別的不好吃，但拿來做那樣東西，那是絕配。咱們把肉片開，用木錘敲鬆軟，加蔥薑蒜和五香粉醃一整宿，等肉吃到了味道，裹上面糊，在滾燙的油鍋裡這麼一炸。等雞肉炸得金黃酥脆，撈出來控乾油，咬上一口，外面酥脆，裡面鮮嫩多汁，滿嘴流油，香飄10里。這東西我給它起個名字，叫脆皮大雞排。脆皮大雞排？媽，聽你這麼一說，我都饞了。這縣城裡的人肚子裡也缺油水，要是聞到這油炸肉的香味兒，那還不得瘋搶啊！不僅如此，雞胸肉進價極低，自己調面糊也花不了幾個錢，就算咱們賣1-2毛錢一塊，這利潤簡直不敢想。行，不就是做買賣嗎？幹了！晚秋，你的眼光準，這個家就該聽你的。大江、大和，從明天開始，你們倆全聽你們媽的吩咐，讓買肉就去買肉，要調面糊就調面糊，絕不能喊一聲苦和累。保證不喊累，我們都聽媽的。大海，爸，你先不用跟着去擺攤兒，咱們這生意還沒見着回頭錢，家裡不能斷了穩定的進項。你明天照常去農機廠上班，穩住你的2級工崗位，這是咱們家最後兜底的後路。等咱們家這雞排攤子真在縣城扎穩了腳跟，你再辭職來幫忙也不遲。爸，我懂，我都聽您的。擺攤兒得有個手推車和煤爐子吧？這些家伙事不用去外面買，我蘇建國親手給你們打一飯最結實的。好，那咱們明天一早就兵分2路，跟我去買肉。咱們先在家裡炸出這第1塊脆皮大雞排。
大江，跟上，咱们今天得赶第一波去镇上的集市，去晚了就挑不到新鲜的了。放心吧，妈，我腿脚快着呢。嫂子要点啥？今天这几只老母鸡肥得很，买回去炖湯熬鸡油，最是养人，1块3一斤。或者来对鸡大腿，给家里半大小子解馋，那个1块钱一斤。这年代人都缺油水，专挑肥的买，可我要的偏偏不是这些。王老板，那堆鸡胸肉怎么卖？嫂子买这干啥？这鸡脯肉全是死瘦肉，连点皮和肥油的塞牙缝。你要想吃肉，不如添点钱买鸡大腿。我就需要这纯瘦肉，这部位你这儿也不太好走量吧？你报个实称价，要是合适，案板上这10几斤我全包了。全包了？这部位平时卖不掉，放明天就坏了。今天遇到个大主顾，赶紧脱手。行，既然嫂子全包，我也不藏着掖着。这平时散卖是6毛钱一斤，你今天全包，我算4毛5分钱，这可是最低价，再低我真要赔本了。好，王老板痛快，给我称吧。要是肉好，我明天还来找你。4毛5分钱，比起8毛的豬肉和1塊的雞腿，這性價比絕了。一共12斤肉，才花了5塊4毛錢。媽，這算盤打的是真精啊！大哥，幹嘛呢？二哥，媽，你們可算回來了。我剛查了好幾本關於食品加工的資料，媽說的那種外酥裡嫩的做法，關鍵就在於外面的那層麵糊。哦，咱們家的高中生研究出什麼門道了？我比對過了，單純用麵粉裹着炸，皮太硬，放涼了咬不動。要是全用紅薯澱粉，剛出鍋是脆的，但不到10分鐘就會軟塌塌，沒法賣。這也不行，那也不行，那到底怎麼弄？要想外皮酥脆持久，而且炸出漂亮的魚鱗脆皮，必須按照比例混合，紅薯澱粉佔7成，摻入3成的小麥麵粉，再加一點點咱們發麵用的起子，這樣麵糊預熱膨脹，不僅極度酥脆，還能完美鎖住肉裡的水分。前世家裡窮，毀了你的學業，這一世媽一定要讓你發揮所長。好，大河這腦子就是好使，麵糊的秘方就交給你了。建國，你的家伙事兒準備的怎麼樣了？早準備好了。晚秋，你看這玩意兒行不行？太行了，建國，你的手藝可是幫了大忙了。有了這玩意兒，那乾巴巴的雞燻肉絕對能脫胎換骨。大江打水洗肉，大河去切蔥薑蒜準備醃料。今天全家齊上陣。建國，雞胸肉乾柴是因為纖維太緊，現在你用木錘均勻敲打，記住用巧勁兒把纖維敲斷，讓肉鬆軟鋪開，但表面絕對不能敲爛。明白。好家伙，一塊厚肉被爸這麼一敲，變得又大又軟，看着分量都足了。晚秋，你這辦法真神了，這肉現在摸着軟乎乎的，一點都不柴了。這還只是第一步，醬油、白糖提鮮，加上這包最重要的五香粉，這就是制勝的靈魂。大江，洗乾淨手，給我揉。好嘞。這肉簡直像海綿一樣，把五香粉的香氣全吸進去了。媽，這生肉聞着都這麼香，這要是下了油鍋，那香味兒還不得把全村的人都招來啊！饞貓，這還不行，肉還沒完全吃透味道，找乾淨紗布蓋上，放陰涼通風處，醃上整整一個白天。等到了傍晚，咱們就起鍋燒油，媽親自給你們炸這第一鍋獨一無二的脆皮大雞排。這是什麼味道？比過年燉肉還要香上10倍100倍。大哥，你可算回來了！快快快，洗手，媽馬上要開炸了。媽，咱們這是要幹啥呀？這麼大陣仗。正好，今天讓你嘗嘗媽的手藝，給你洗洗一身的晦氣。大江，把昨天打回來的那桶豆油拎過來。媽，真要倒這麼多呀？這可是咱家半個月的油錢。捨不得孩子套不着狼。媽，這做啥好東西？用這麼多？這比過年炸丸子用的還多啊！炸雞排油必須得寬，油溫得夠，不然炸出來的雞排吃着會膩。大河，麵糊調的怎麼樣了？媽，您看，紅薯澱粉7成，麵粉3成，加了一點點起子，用水調成了這種拉絲的糊糊狀態。我保證，這麵糊裹上去絕對酥得掉渣。好，
看好了，这是咱們家以後發財的搖錢樹，你們幾個都把步驟記在心裡。這一步最關鍵，叫壓粉。起鳞了，真的起鳞了！書上說，這種不規則的面衣炸出來最脆。下鍋。我的太香了吧！我在县城国营饭店门口路过都没聞過這麼霸道的香味兒。大江，拿刀來！我的老天爺，這真的是雞脯肉！嘗嘗。燙，好吃，太好吃了！媽，這比豬頭肉還香100倍啊！外皮酥脆不吸油，肉質鮮嫩不塞牙。媽，這雞排沒有一點雞肉的腥味兒，全是香味兒。晚秋，你這手藝說是御廚都不為過。這肉吃進嘴裡過癮，這東西只要拿到縣城去賣，那些工人絕對搶着買。有了這門手藝，一定能賺錢。有了這門手藝，咱們家肯定能賺錢。大海，這車軸得換換油了，不然推着費勁。知道了吧？我昨晚從廠裡跟師傅要了點廢機油，這3輪車我今天早上給他來個大翻修，車把給調高點，媽推能省點力。後車斗的擋板也鬆了，我用鐵絲重新箍緊，保證拉着幾十斤的家伙事兒不帶散架的。媽，你看我這招牌寫的怎麼樣？不錯，當這字兒寫得有勁兒。外酥裡嫩，滿嘴流油，咬上一口賽過吃肉，走過路過千萬別錯過。大哥大姐嘗一嘗，不香不要錢。大江，你這詞兒是從哪兒學來的？一套一套的，聽着跟賣大力丸的似的。這你就不懂了吧，大哥？咱們去縣城擺攤是個生面孔，賣的就是大家沒見過的稀罕物。你要是乾巴巴的站在那兒不吱聲，誰知道你是幹嘛的？就得靠這詞兒把人吸引過來。這可是我前幾天在電視上看的。大江腦子葫蘆，這叫賣詞兒寫得好。不過這裡還得加上一行字：價格。對，價格。媽，咱們定多少錢一塊？媽，買肉4毛5一斤，大概出3塊雞排，算上澱粉、油錢這些，一塊大雞排的豬成本差不多2毛5。我的乖乖，2毛5的成本，咱們鎮上飯店的一碗肉絲面才2毛錢，裡面還有好幾片真豬肉呢。咱們這雞排成本就2毛5，那得賣多少錢才能回本啊？2毛5算啥？咱們這是純肉，那肉絲面全是清湯寡水。媽，咱們賣5毛錢一塊，對半賺。不行，5毛錢太貴了，要是賣不出去，肉可就放壞了。我看就賣3毛，賺5分辛苦錢就行。大海定的太低，沒利潤；大江定的太高，第一天容易把人嚇跑。咱們定價3毛5分錢一塊。3毛5，媽，這利潤是不是有點薄了？不薄了，咱們第一天去縣城，最重要的是打開名氣。3毛5，大家咬咬牙能掏得起，只要他們嘗了第一口，以後就算賣4毛5，也照樣排隊來買。這叫薄利多銷，放長線釣大魚。聽媽的，就寫3毛5。建國，你的爐子改造的怎麼樣了？差不多了。你看，县城街上风口大，有了這層綁風板，火苗子竄不出來，既省煤，油溫又穩，而且鍋嵌死在裡頭，推車走在路上也不怕熱油晃出來燙着人。我在側邊還焊了個鐵鈎子，專門用來給你掛漏勺。建國，你這手藝說是魯班在世也不為過，有你這爐子，咱們這生意算成了1/3了。只要好用就行。等咱們賺了錢，我再去淘換點白土皮，給你們打個更漂亮的。媽，咱们什麼時候走？現在就出發，到縣城剛好5點半。工人們下班，那是咱們出攤的最好時機。好嘞。媽，大江大河，你們路上慢點，油鍋一定要蓋緊。放心吧，大哥，等賺了錢回來，給你買2鍋頭。建國，我們去了，你在家等好消息。去吧，注意安全。大江脾气暴，你多看着點，不管賣不賣得出去，早點回家。出發！哎呦，可算到了！大哥，快把挡风板支起来，爐子生火，眼瞅着厂裡就要下班了。
来了，媽，人出來了。大江，看你的了。走過路過，大哥大姐千萬別錯過蘇記大雞排，外酥裡嫩，滿嘴流油，咬上一口賽過吃肉。今天頭一次出攤，新鮮出爐的大雞排，大家都來看看啊！大雞排，這是個啥玩意兒？姐，這大雞排就是用上好的雞肉裹上咱們秘製的麵糊，在油鍋裡炸出來的，又香又脆，裡面全是肉汁兒。3毛5分錢一塊，小伙子，你這賣的也太貴了吧？3毛5，我都能去前面國營飯店吃一大碗肉絲麵，外加2個白面饅頭了。這3毛5分錢能割半斤豬肉回家包饺子了。你這什麼雞排，聽都沒聽過，誰知道好不好吃？拉倒吧！3毛5買一塊不知道啥味的炸面糊，我可不當這冤大頭。走，回家做飯去。媽，怎么没人買啊？是不是咱們價格真的定得太高了？要不咱們降到2毛錢吧，總比賣不出去把肉放壞了強啊！是啊，媽，縣城的人雖然有錢，但也精打細算，這新東西他們沒吃過，不敢花這副冤枉錢。不能降價，大江大河，你們記住了，咱們的東西貨真價實，降價就是砸自己的招牌。一旦第一天降了價，以後你再想漲回來，別人就會覺得你在坑人。可是媽，不降價，人家連看都不看，咱們怎麼賣啊？媽，我有辦法了，他們不買是因為不知道這玩意兒有多香，咱們光用嘴喊沒用，得讓他們聞見味兒，嘗着鮮。哦，你想怎麼做？媽，你現在就下鍋炸，炸一塊最大的，炸熟了之後，我把它切成小塊。他們不是怕花冤枉錢嗎？我今天就免費讓他們吃，只要這香味飄出去，只要他們敢嚼上一口，我就不信這縣城裡的人能忍得住這口肉香。好，就按大江說的办。我的老天爺，這是什麼味兒？怎麼這麼香？好像是炸肉的味兒。不對，炸肉沒這麼香，這味兒太勾人了。是從那邊樹底下飄過來的。走，過去看看。大娘，你這鍋裡炸的到底是啥呀？這味兒也太霸道了。這是咱們蘇記獨家秘製的雞排，外頭買不到。我知道大家覺得3毛5貴，怕花冤枉錢。今天我大江做主，切這一塊給大家免費嘗嘗味兒，不用給錢。好吃您就掏錢買一塊整的帶回家下酒，不好吃您轉身就走，我蘇大江絕不攔着。不要錢免費吃肉，我的天，這小伙子是不是瘋了？這可是純肉啊！咋樣啊，珠子？好吃不？好吃，太好吃了！外面的皮比油条還脆，裡面的肉比豆腐還嫩，我這輩子沒吃過這麼香的肉。哥，給我來一塊，給我妹也嘗嘗。好嘞，2塊大雞排馬上給您炸。給我大娘，給我炸2塊，錢放這兒了啊！小伙子，那塊大點的給我，我第一個交的錢。別擠啊，別擠，沒看見排隊的嗎？這油鍋可是燙人的，這要是翻了，咱們大家都沒得吃。出鍋3塊。大哥，要不要來點辣椒面？咱家這辣椒面是自己炕的，香得很。来點，多放點。嘿嘿。燙，哎呦喂，真香啊！媽，面糊快見底了。大江，數數排隊的人數，後面的別讓他們等了。各位街坊鄰居，各位大哥大姐，實在是對不住了啊！咱們今天頭一天出攤沒經驗，準備的肉太少了，現在盆裡就剩下最後5塊了，排在隊伍前5位的能買到，後面的大哥大姐真是對不住，您各位今天白排了，明天請早吧。什麼？沒了？我這排了半天，口水都咽了半斤了，你告訴我沒了？不行，把你們那剩下的碎肉給我炸了，我也得出錢買。就是啊，我孫子在家等着吃肉呢，我這空着手回去怎麼交代呀？大家別急，大兄弟大妹子，不是我們不賺這個錢，是真的一塊肉都沒了。咱們這雞排那是用了12種香料醃制了整整1天才能入味的。這要是拿沒醃透的肉給你們炸，那就是砸我們自己的招牌，也是坑了大家的钱。大家要是信得過我這個老婆子，明天傍晚5點半還是這個地兒，還是這棵樹底下，咱们保證多帶點肉來。大娘，這可是你說的啊！明天我一聽下班鈴就往外衝。老三，咱們這就賣光了。二哥，賣光了，50塊雞排1塊不剩，就連那些吊在案板上的脆皮渣子都被一個大嬸要走回去拌飯了。二哥，你幹嘛呢？你懂个屁，這叫財不外露。老三，你剛才一路上死死抱着這兜子，連我都碰不到一下，趕緊的倒出來讓大家開開眼。好嘞。我的個老天爺啊，這得是多少啊？
我一個月在農機廠起早貪黑，拿到手的工錢也就寥寥幾張工分券，每次領工錢就薄薄一小點兒。長這麼大，還從來沒一次性見過這麼多。別愣着了，趕緊清點啊！算出來了，多少？老三，你別賣關子，快說啊！媽、爸、大哥、二哥，一共是17塊5毛錢。17塊5毛，我的媽呀！咱們就出去擺了2個小時的攤兒，竟然賺了17塊半，這都頂得上我在廠裡大半個月的工資了。大哥，你那是死工資，能跟咱們這兒比嗎？這可是咱們第一天出攤，大家還不認識咱们呢。要是以後名氣打出去了，那一天還不得掙個幾十塊、上百塊？先別激動，這17塊5毛錢是毛利，不是咱們的淨利潤。大河，你給大家算算，咱們今天的本錢是多少？昨天買12斤雞胸肉花了5塊4，葱姜蒜和五小粉算1毛5，油今天用了1大半，煤炭燒了2塊，满打滿算，咱們今天的成本大約在6塊5毛錢左右。那咱們净賺多少？17塊5減去6塊5，咱們老蘇家第一天出攤，淨利潤是11塊錢。好啊，阮秋，你這腦子真是咱們家的无價之寶。發財了，咱們家要發財了。大哥，你咋又哭了？我是高興啊，爸媽，我現在才知道我以前活得有多窩囊。我為了劉家，自己連口飽飯都捨不得吃，天天受他們劉家的氣，就為了每月那微薄工分券，省下來給小舅子添置東西。可你們看看，咱們一家人齊心協力，一天就能掙11塊。要是讓劉家知道，肯定該後悔的肠子都悔青了。這困擾他2年，因微薄公村生出的自卑與執念，在這11份票券帶來的豐厚收益面前，終於是被粉碎的連點渣都不剩了。大哥說得好，明天下了班你就在家好好休息，擺攤的事兒交給我和老三，咱們兄弟3個齊心，其利斷金。不行，明天不僅是大海不能休息，咱們全家誰也別想閒着。媽，啥意思？咱們明天不擺攤了？擺，當然要擺，而且要大擺特擺。今天那50塊雞排根本不夠塞牙縫的。明天大江大河，你們倆天一亮就去集市找那個王老板，不管他攤子上有多少雞胸肉，全給我包圆了。建國，明天你再去後院劈點好柴火，爐子裡的火不夠猛，明天咱們得多備一個土灶備用。来了，苏记的车來了。哎呦喂，大江兄弟，你們今天可算是晚了5分鐘啊，我這口水都咽了半斤了。李叔，對不住，今天備的貨實在太多，車轱辘都快壓爆了，蹬得慢了點兒。各位大哥大姐、叔叔阿姨，久等了啊！今天咱們蘇记備了足300塊大雞排，保證讓隊伍裡的各位都能吃上熱乎的。別廢話了，趕緊收火下鍋吧！要是不帶一塊回去，我家那小祖宗連晚飯都不吃。好嘞，馬上開炸。出鍋10塊。大河收錢。各位，真是一滴面糊都不剩了，300塊雞排全賣光了。對不住，您各位明天請早吧。哎呦，我的親娘哎，我的這條胳膊好像已經不是我自己的了。二哥，你切肉累，我這收錢找零的腦子也快轉不動了。今天人太多了，好幾次差點算錯賬。大江大河，趕緊用熱水燙手，活血。都怪我，廠裡最近趕任務不批假，家裡的活兒全壓在你們和媽身上了。大哥，你說這見外的話幹啥？累是真累，但爽也是真爽啊！大哥，你猜猜，咱们今天300塊雞排賣出去，毛利是多少？100塊。大哥，300塊雞排，每塊3毛5，今天的毛利是105塊錢。刨去肉錢、油錢和蜂窩煤，咱們家今天一天淨賺60多塊。咱們家這半個月確實賺到了不敢想的錢，但是你們有沒有發現，今天有幾個老主顧買完雞排後小聲嘀咕了什麼？嘀咕啥了？我光顧着切肉了，沒聽清啊。大河，你聽見了嗎？媽，我好像聽見那跟常來買肉的胖嬸說，今天的雞排好像比前2天的要稍微鹹一點，而且無小粉的味道沒那麼重了。對，就是這句話。你們知道這句話意味着什麼嗎？意味着咱們雞排的味道不穩定了。晚秋，不就是鹽多放了一把，少放了一把的事兒嗎？這做飯哪有天天味道一模一樣的？咱們是在家裡做飯嗎？咱們是在做生意。如果今天鹹了，明天淡了，後天肉不脆了，大家就會覺得蘇記的東西也就那樣，時好時壞。1次2次他們可能不在乎，但3次4次呢，咱們的招牌就會被這一把鹽一勺麵粉給徹底砸了。媽，那您說咋辦？咱們不能因為怕味道變就不增加備貨量了吧？量要增，味道更要穩。從今天晚上開始，咱們家調麵糊、醃雞肉再也不允許出現一把、少許、大概這種詞，一切都要標準化。大河，你給我記清楚，咱們的醃料比例徹底定死。每10斤敲好的雞胸肉必須配2兩半的粗鹽，1兩的白糖提鮮，3兩的醬油上色，外加整整1包供銷社賣的王記無硝粉，少1克不行，多1克也不行，全得用這小秤給我稱明白。這就是書上說的工業化標準求成。
媽，您這招太絕了！還有面糊，大河，以後調面糊的活歸你。紅薯澱粉和面粉比例是7:3，水不能直接倒，要用咱們家那个带刻度的陶瓷缸子量，半缸子水配2斤粉，必須調到用筷子挑起來能拉絲不斷線的狀態。記住了嗎？刻度量水7:3配比。最後是火候和醃製時間，雞肉醃製的時間必須滿12小時，差1個小時不入味兒，絕不能提前撈出來賣。油鍋裡的油炸夠了200塊泥排，油色發黑了就必須換新油。絕不能為了省幾毛錢的油錢，炸出帶苦味的糊泥排。咱們蘇記要是在這紅星縣城立下100年老字號的規矩，就必須把品質這2個字刻在骨子裡。好，媽，您定下的規矩，我們爺幾個就算是不睡覺，也絕對一絲不苟的執行。大江大河，大哥在廠裡抽不開身，這手吞車和油鍋的活兒，大哥幫不上。但從今天起，每天晚上敲肉、稱料、醃肉的力氣活，我蘇大海全包了，絕不讓你們這規矩亂了一分一毫。大哥，有你這句話，咱們兄弟齊心，絕對把這蘇記大家牌做到全縣城第一。大半年過去了，蘇家不僅還清了外債，家裡那個破木匣子也已經被一疊疊的大連結塞得滿滿當當。熱，這天真是太熱了。大河，今天備了多少貨？二哥，媽今天去市裡的供銷社進香料了，沒跟咱們來。走之前她特意交代，今天太熱，備貨量減半，只帶了150塊出來。減半？那能夠賣嗎？平時咱們可是不到天黑就賣光300塊的。蘇記大雞排，外酥裡嫩，剛出鍋的大雞排嘞！大哥大姐們，下班帶一塊回家解解饞嘍！柱子，快過來，今天剛炸出來的，給你留了一塊最大的。大江哥，今天就算了吧，我這嗓子眼都快冒煙了，實在吃不下這玩意兒了。你看看這天熱的，我都快被烤成人乾了，在車間裡蒸了一天，現在胃裡一點胃口都沒有，吃不下。這可是純肉啊！你小子平時不是一頓能幹2塊嗎？你這雞排香是香，但是油炸的東西，這大熱天的吃進嘴裡糊嗓子啊！我現在就想灌一肚子涼水，或者去前面供銷社買根2分錢的冰棍降降溫。這肉我是真咽不下去。老三，咱們今天是不是賣不出去了？二哥，咱們今天的銷量連平時的1/3都沒達到，如果剩下的這些肉賣不出去，放一晚上就算不壞，明天味道也變了，咱們得虧死。到底是怎麼回事？咱們的配方沒變，油也是新換的，肉也是新鮮的，怎麼突然就沒人買了呢？難道是這縣城的人吃咱們的雞排吃膩了，咱們家的生意做到頭了？怎麼回事？被人砸場子了，還是遇到地痞流氓了？爸，比砸場子還難受，沒人買。今天這街上的人看見咱們家的油鍋，連躲都來不及。咱們家這雞排沒人要了。胡說八道，怎麼可能沒人要？大江，你是不是火候沒掌握好，炸糊了？大哥，火候絕對沒問題，我全程盯着呢，但大家就是不願意掏錢。都在這兒杵着幹嘛呢？媽，咱們家的生意完蛋了，這縣城的人肯定是都是吃膩了，他們連看都不看一眼。吃膩了？建國、大海，你們倆剛幹完重活回來，我問你們，如果我現在給你們端上一盤剛炸出來、冒着熱氣和油花的大雞排，你們吃得下去嗎？媽，說實話，我現在一點都不想吃肉，我現在就想弄半個井水裡冰過的涼西瓜，或者乾脆喝一大瓢涼水。天太熱了，吃乾的東西拉嗓子。聽見了嗎？你們的親爸親大哥都不想吃，你們憑什麼指望那些在廠裡蒸了一天的工人們去買？媽，您的意思是？不是咱們的雞排不好吃了，也不是縣城的人吃膩了，是季節不對，是氣候的影響。对对对，柱子今天也是這麼說的，他說嗓子眼冒煙，咽不下去。媽，您可太神了！那既然是天氣的原因，咱們是不是得把攤子停了？等熬過了這3個月的3伏天再去賣。停攤兒為什麼要停？遇到困難就躲，那是懦夫做生意的路子。既然顧客覺得吃雞排乾，覺得嗓子冒煙，覺得熱，那咱們就給他們降降溫，解解渴。這是啥？這叫烏美和山楂。從明天開始，咱們不僅要賣酥脆的大雞排，咱們還要賣全縣城獨一份的解暑神器。我要讓他們吃了咱們的雞排，不僅不覺得膩，反而覺得透心涼，心飛揚。媽，這黑不溜秋的東西真能解暑？不懂了吧？這可是老祖宗傳下來的好東西。以前宮裡的皇上大夏天去暑氣，喝的就是這個。
這烏梅和山楂一起熬，不僅能生津治渴，最重要的是能解油膩。妈，这个黄晶晶的果子是什么？闻着有一股很清新的香气，不像橘子，也不像柚子。这叫柠檬，这东西酸的倒牙，一般人可受不了直接吃。但如果切成薄片，用冰水泡上，再加点咱们自己熬的冰糖水，那味道比供销社卖的那种全是糖精味的橘子汽水好喝10000倍。真有这么神？妈，那咱们赶紧熬一锅试试啊！不急，好东西得慢慢熬。建国、大海，你们俩力气大，明天一早去村东头王二麻子家，他家有口废弃的深井，底下有个地窖，常年冰凉，你们去跟他商量商量，看能不能租下来，或者借半个地方给咱们放东西。借地窖干啥？冰镇啊，大夏天的，酸梅汤和柠檬水要是温腾腾的，谁愿意喝？只有拔凉的，喝下去才能透心凉。这事儿包在我身上，明天一早我就去找他。大江大河，你们俩去厨房生火，把最大那口铁锅刷干净。今晚咱们全家加班，熬这第一锅秘制酸梅汤。水开下料包。我的天，这味儿绝了，闻着就让人想流口水。加冰糖，关火晾凉。晚秋，你摸摸，这桶壁上全是一层白霜，那地窖底下简直比冬天还冷。好，万事俱备。哟，大江兄弟，今天怎么还来啊？昨天剩下的肉卖出去了吗？李叔，您这话说的，我们苏记的东西什么时候卖过隔夜肉？今天天热，我们苏记不仅炸鸡排，还给大家准备了绝密武器。李叔，这叫秘制冰镇酸梅汤，宫廷配方。今天您是第一个开张的，这碗我请您喝，您尝尝解不解暑？啊，太痛快了，痛快！这大热天的，喝上这么一口拔凉的酸梅汤，给个神仙都不当啊！大江，这酸梅汤怎么卖？给我来3碗！不，把我的军用水壶装满，我要带回保卫科给他们尝尝。真有这么好喝？给我来1碗试试！哎呦，这碗上还冒凉气呢！苏记秘制冰镇酸梅汤，2毛钱一大碗，管冰管爽，不好喝不要钱。没了，酸梅汤卖光了。啊！我排了半天队，怎么这就没了？各位別急，酸梅湯沒了，咱們還有另一手絕活。這是南方供來的稀罕水果，叫檸檬。妹子，嘗嘗這個冰鎮手工檸檬水，去油解膩，美容養顏，1毛5分錢一杯。好喝，大娘，這檸檬水太好喝了，比酸梅湯的清口，給我來2杯。這，珠子，你過來。哎，珠子，你剛才不是嫌天熱吃油炸的糊嗓子嗎？現在你嗓子潤透了，你再咬一口這雞排試試。我向你保證，那種膩味絕對沒了。這也太香了吧！大江，怎麼喝完酸梅湯，這雞扒變得比以前更好吃了？各位街坊，各位大哥大姐，冰鎮酸梅湯配蘇記大雞扒，解暑又解饞，冰火2重天，這就叫神仙吃法。大江，給我炸一塊雞排，也給我來一塊，這酸梅湯喝着開胃，正好拿雞排下酒。各位顧客都停一停，聽我老婆子說2句。大家覺得咱們蘇記的脆皮大雞排好吃嗎？好吃，全縣城找不出第2家。那咱們這深井冰鎮的酸梅湯和手工檸檬水解渴嗎？解渴，透心涼。既然大家都喜歡，那我林晚秋今天就給大家放個福利，從明天開始，咱們蘇記推出神仙套餐，只要您買咱們家3毛5分錢的一塊脆皮大雞排，不用花2毛錢，也不用花1毛5，只要您再加1毛錢，1毛錢就能隨便挑一碗冰鎮酸湯或者一杯檸檬水，也就是說4毛5分錢，肉和冰飲您全帶走。我的天，大娘，你這不是賠本賺吆喝嗎？你這1毛錢換一碗酸梅湯，連熬冰糖的錢都不夠吧？就是啊，這麼賣，你家這生意還能幹長久嗎？咱們老蘇家做生意，圖的是個薄利多銷，交的是個朋友，只要大家吃得高興，喝得痛快，咱們這攤子就永遠開得下去。好，大娘敞亮，那還等什麼明天啊？我現在就要買這個套餐，給我炸一塊雞排，再給我打一碗酸梅湯，4毛5是吧？拿着，我要套餐，我要2份套餐，帶回去給我媳婦兒和孩子嘗嘗這冰火2重天。沒了，真沒了！各位明天請早吧。算出來了，
媽，今天雖然備的雞排只有150塊，比平時少了一半，但是因為咱們推出了酸梅湯和檸檬水，幾乎所有買雞排的人都加了1毛錢買了套餐，甚至還有幾十個人是單獨花2毛錢買的冰飲。別賣關子了，到底掙了多少？刨去雞肉、油、煤炭以及今天新增加的烏梅、山楂、冰糖和檸檬的成本，咱們今天的淨利潤是88塊錢。88塊，這怎麼可能？1毛錢的冰飲怎麼能賺出這麼多錢來？這就是商業的秘密。大海，你覺得咱們那1毛錢一杯的酸梅湯賠本了嗎？難道沒賠嗎？那裡面可是有真材實料的冰糖和草藥啊！當然沒賠。大河，你告訴大哥，咱們今天熬那2大桶幾十斤的酸梅湯，药材和冰糖一共花了多少钱？烏梅和山楂很便宜，冰糖貴點，加起來一共不到2塊錢的成本。聽到了嗎？2塊錢的成本能熬出近100碗酸梅湯，也就是說，每一碗酸梅湯的真實成本才不到2分錢。2分錢？对，我們賣1毛錢，依然有8分錢的纯利潤。而且水是咱們自己家井裡打的，冰镇是地窖裡的冷气，不需要任何電費。更絕的是，這種加1毛錢換冰飲的手段，我們不僅讓那些原本嫌熱不想買雞排的顧客掏了錢，還讓他們覺得占了天大的便宜。這不僅帶动增加了水飲的高額利潤，這就叫套餐捆綁，互為雨水。媽，您這是跟誰學的呀？這腦子也太神了吧！在病床上，夢裡神仙教的。现在知道我為什麼敢定這個規矩了吧？明天大海去買冰糖，大江去備雞胸肉，大河把那些瓶瓶罐全都刷乾淨。咱們要把這套餐的模式徹底在紅星縣城打響。我要讓這炎炎夏日變成咱們蘇記的黃金季節。幹！聽媽的！這1個多月時間，蘇家可沒少賺啊！媽，這雨下得太大了，今天還能出攤嗎？錢是賺不完的，家人的身體才是最重要的。既然手裡已經攢下了足夠的本錢，我絕不能再讓丈夫和兒子們在街頭風吹日曬的賣苦力。雨停了也不出了，今天休息一天。啊，媽，那這些肉咋办啊？放一晚上可就不新鮮了。咱们全家今天晚上吃炸雞排，吃到飽。建國，大海，咱們不能再這麼到處打游擊了。晚秋，你的意思是找店面，開實體店。媽，開店，聽說縣城臨街的鋪子1個月租金就得好幾十塊呢。幾十塊算什麼？咱們現在1天就能掙出這租金。媽說的對，開店好啊，有了店面，咱們就能多備幾個爐子，還能擺上幾張桌子，讓客人坐着舒舒服服的喝冰飲，這才是大買賣。行，晚秋，我聽你的。這1個月你們確實太苦了，有個店面，好歹有個落腳的地方，讓咱們老蘇家的人以後堂堂正正、體體面面的做生意，再也不用看天氣了。媽，咱們這是去哪兒找鋪面啊？去供銷社那邊嗎？那邊人多。供銷社那邊人雖然多，但都是買日用品的大爺大媽，他們捨不得花幾毛錢吃小吃。咱們蘇記的雞排和冰飲，最大的顧客是年輕人和下班的工人，就是這裡了。媽，那個鋪子位置不錯啊，為啥關着門？過去問問。大爺，跟您打聽個事兒，這間鋪子怎麼關着門啊？這鋪子啊，原來是個賣早點的，但這老闆染上了壞習慣，把做生意的本錢都輸光了，最近都沒見過他了。這房東啊，正急着往外租呢，可誰敢接手啊？都怕那些要債的找上門來搗亂。媽，這鋪子風水不好，還惹事兒，咱們還是換一家吧。租不出去，那這就意味着這間鋪面有極其巨大的壓價空間。至於那些要債的，我們老蘇家3個壯小伙再加上建國，他們想找麻煩也得掂量掂量。大爺，您知道這房東在哪兒住嗎？就在後面那條巷子，門前種了棵石榴樹的就是。大妹子，你這也太狠了！我這可是臨街的旺鋪，1個月租金最少30塊，你這直接給我降到20塊，這也太欺負人了吧！老大哥，明人不說暗話。你那鋪子什麼情況？我打听清楚了，誰接手誰就得擔着被人上門要債風險。除了我，你現在很難找出第2個租鋪了。可是20塊1個月，我一次性付你1年的租金。行，大妹子是個痛快人，20塊就20塊，咱們現在就簽合同立字據。媽，咱們這就在縣城有鋪子了。對，大江大河，回家拿家伙事。明天咱們全家齊上陣打掃鋪面。我要讓蘇記大雞排這塊招牌堂堂正正的掛在這個紅星縣城最繁華的街道上。大江、大河，先把這些破爛桌椅全扔出去。大海，你負責提水，今天邊把這地上的油泥刮得能照出人影來。爸，這台子打得真氣派，比國營飯店那個石頭櫃台看着還順眼。
大吉，生意興隆。哟，这苏记不是摆摊的那家吗？这就开起店来了。大娘，我昨天去纺织厂门口没找着你们。各位街坊邻居，承蒙大家这几个月的厚爱，咱们苏记今天正式在这儿开店了。为了庆祝今天开业，咱们苏记优惠大放送。今天所有进店购买鸡排的顾客，不仅免费送您一杯冰镇柠檬水，还额外送您1张咱们苏记的回购券。只要您攒够5张回购券，下次来免费换1块大鸡排。我的老天爷，这老板娘真是太大方了！快，给我炸2块！我要买5块，直接把那张免费卡给攒出来。您拿好2张券，下次再来啊。刘彩霞，你哪儿去了？天天板着一张脸给谁看呢？老子下班回来连口热乎水都喝不上。姓王的，你一回来就冲我吼什么？你1个月挣那1点钱，全跟那帮朋友下馆子了，哪个远在往盖家里交分伙食钱？一家人挤在这30平米的筒子楼里，我天天还要听你横挑鼻子竖挑眼。呸！你少跟老子扯这些。当初结婚前，你妈不是吹牛说能陪嫁老苏家那200塊定金吗？结果呢，你倒好，2手空空嫁过来，连1分钱都吐不出来，反倒讓老子成了同事們的笑柄。怎麼不說話了？心虛了？哼，天天就吃這個，真是騷氣。媽，出大事了！幹啥呀，大呼小叫的，我心裡正煩着呢。你姐在婆家天天被嫌棄。不是啊，媽，我剛才去縣城電影院廣場溜達，你猜我看見誰了？老蘇家，就是那個窮的連粗鹽都買不起的蘇大海家。他們去縣城幹嘛？要飯啊？要個屁飯！人家在電影院廣場盤了個30多平米的大店面，氣派的不得了。這怎麼可能？退婚的時候，他們家不說掏空了家底，連那200塊定金都是借的嗎？可我親眼看見蘇大西、蘇大和在櫃檯後面忙活呢。媽，你是沒看見那場面？排隊買雞排的人從店門口一直排到了廣場的台階上，少說也有大幾10號人，2口大油鍋就跟印鈔機一樣，我都看傻眼了。一幫泥腿子，他們怎麼可能開得起店？憑什麼啊？媽，咱們不能就這麼看着啊。老幹，你慢點，等等我。這可是縣城，離治安隊大院不遠，萬一被巡邏的撞見，咱們可就麻煩了。來三兒，你要是現在害怕，就立刻回你的地方去。白天拿我香煙的時候答應的好好的，這時候跟我裝什麼膽小鬼？我告訴你，今天這事兒辦成了，少不了你的好處。老根，我這不是提醒你小心為上嗎？不過話說回來，你真的確定那家店是蘇家開的？下午來看了一眼，招牌做的那麼氣派，怎麼看也不像是個普通莊稼好能撐起來的場面啊！我怎麼會看錯？蘇大江和蘇大和就算化成灰我都認得。蘇大海以前在咱們家的時候，連一句重話都不敢說，天天搶着給我家幹白工送細糧。憑什麼他們家一退婚，轉頭就能在縣城最繁華的地方盤下這麼大的店面？憑什麼他們天天坐在店裡數錢，而我連買盒煙都要四處湊錢？哼，今天如果不給他們點顏色看看，讓他們知道厲害，我心裡這口氣就消不下去。走，摸過去。來三兒，把這鎖給我弄開。這蘇家做事還真仔細，這鐵鏈和鎖都是新買的陳貨。少廢話，動作快點。開了。好家伙，這純正的黃豆油可不好弄，這一桶少說也得值不少錢。蘇家竟然整整擺了好幾桶。寶根，咱們要是把這油偷偷運出去，賣給鎮上的小飯館，指不定能換不少錢呢。拿走太費事。而且容易被發現，拿走了他們還能再買。今天我是要讓他們開不成功，直接砸了他們的名聲。把這桶髒水全給我倒進他們的新油桶裡。我要讓這些油全變臭。明天等他們起了鍋，把肉往這油裡一扔，炸出來的全是怪味兒。我倒要看看，到時候誰還會來吃他們蘇記的雞排。這招確實能讓他們吃大虧。還有那2口鍋和爐子，等倒完了水，你拿撬棍狠狠地砸。把裡面的耐火泥內膽弄爛，鐵鍋砸出毛病。蘇大海，你們老蘇家想撇過我們過好日子，我今天就讓你們明天沒辦法營業。寶根，大半夜的提着一桶髒水，不嫌沉嗎？誰在說話？爸，您真是神機妙算。下午咱們開業的時候，您就說咱們家店面太扎眼，容易招來一些紅眼病的賊，特意叫我們哥3個今天晚上留在店裡守夜。沒想到這連半夜都沒過呢，還真把2隻臭耗子給等來了。大半夜拉幫結夥，用鐵絲和撬棍強行破開他人店鋪大門，這叫做入室故意破壞生產經營。二哥，人證物證都在，他們跑不了。大海哥，姐夫，誤會，這都是誤會啊！我是聽說你們家在縣城開了大店，心裡惦記着你們，
特意带朋友连夜过來看看你們的。我真沒想幹壞事，來看看我們。劉寶根，你真當我是個傻子，由着你們劉家騙了一次又一次嗎？大半夜撬了我們家的鎖，拿着臭水往我們的新油桶裡倒，還準備砸了我們的鍋和爐子。你管這叫惦記我們？如果今天晚上我爸沒帶我們在這兒守着，明天我們蘇記的招牌是不是就被你這桶臭水給徹底毀了？不是的，大海哥，你聽我解釋，是我旁邊這個賴三，是他非要拉着我來的，是他眼紅你們家掙錢，跟我沒關係啊！劉寶根，你少在這裡血口噴人，明明是你在村裡聽說蘇家掙了大錢，嫉妒的眼睛滴血，下午還專門帶我來踩點兒。這桶臭魚藍蝦的水也是你下午在河邊收集的，說是要把蘇家的油弄臭，還要讓我拿撬棍把爐子砸爛，你現在想把髒水往我身上潑？行了，都別在這裡演戲了，老老實實蹲下，雙手抱頭。誰要是敢動一下，別怪我這拳頭不認人。寶根，兩家既然已經退了婚，定金也退了，那咱們就是井水不犯河水。你们刘家要是覺得過得落魄，那是你們自己不走正道，怪不着別人。但如果你們想把心思動到我們老蘇家的買賣上，想砸了我們的飯碗，那我蘇建國第一個不答應。大河，你腿腳快，現在就出門去大馬路上找找巡邏的治安隊同志，就說咱们蘇記脆皮大雞排當場抓住了2個入室破壞生產經營的人。知道了吧，我這就去。建國叔，大海哥，我錯了，求求你們饒了我吧！你們不能這麼絕情啊！治安隊那邊的處罰決定已經下來了。隊長，寶根怎麼樣了？什麼時候能放他回來？哪有那麼簡單？大半夜撬開人家蘇記的大門，性質非常嚴重。寶根這次不僅要被拘留，還會留下一筆抹不掉的檔案記載。另外，蘇家大門損壞的修補費，還有被髒水弄亂地方的清理費，零零總總加起來，你們必須全額賠償人家的全部損失。還要賠錢？隊長，這可該怎麼辦啊？家裡真的沒有餘錢了。沒有錢也得去湊，損壞了人家的東西必須賠償。聽我一句勸，趕緊去處理，千萬別再拖了。賽霞，今天的早飯你就做成這樣，連這點家務事都做不好，你的心思到底忘到哪裡去了？媽，您就別指望他能安心做家務了。今天早上我剛去供窯社上班，一進辦公大樓，周圍同事看我的眼神就都不太對勁兒。車間主任甚至專門把我叫到辦公室，當面問我是不是有一個叫劉寶根的小舅子，因為半夜去撬人家鋪子，故意破壞生產。建國，那是我弟弟自己糊塗做出來的荒唐事兒，我事先真的連一點風聲都不知道啊！你不知道就能當成沒發生嗎？我們老王家在縣城裡也是要面子的人，我最看重的就是名聲。這件事情現在已經完全傳開了，我的臉面全被你們劉家給丟盡了。可不是嘛，當初看你長得還算端正，以為是個能安分過日子的姑娘，這才同意讓你進了門。誰能想到你娘家的弟弟竟然能幹出這種事情？現在整個縣城都在議論紛紛，說電影院廣場的那家蘇記大雞台買賣做得那麼大，每天排隊的人從早到晚圍得水泄不通，偏偏就有眼紅的人連夜去倒髒水砸灶道。你們怎麼能把所有的事情都怪在我一個人頭上？不怪你怪誰？當初相親的時候，人家蘇家對你那是百依百順，大兒子掙的工資恨不得全交給你，你偏偏聽了你媽的挑唆，貪圖我們建國的城市戶口和工作，非要在訂婚宴上逼着人家家1000塊錢彩禮，硬生生把一門好親事給退了。現在你看看，人家蘇家在電影院廣場開了那麼大的實體店，全縣城的人現在都在背地裡笑話你。如果當初我沒有聽我媽的話，沒有那麼自私貪婪，非要多要那筆根本拿不出來的天價彩禮就好了。李老板，別看了，再看眼珠子都快掉出來了。我那麵館今天一晚上就賣出去5碗陽春麵。以前這紡織廠的工人和看電影的年輕人下班納涼，誰不來咱店裡切盤豬頭肉叫碗麵？現在倒好，全被那家吃雞肉的給勾走了。誰說不是呢？我那大師傅今天在廚房閒得直拍蒼蠅。咱們在這片開飯館，少說也有3、5年了。平時各做各的買賣，雖說不是大富大貴，但也算安穩。可這蘇記才搬來幾天，一個鄉下來的泥腿子家庭，弄點油炸的碎雞肉，哼，
配上几杯涼水，就把咱們全街的客源給斷了。他們那哪裡是做正經買賣，分明是使了邪門歪道。1塊雞排加1毛錢就送1大碗冰鎮酸梅湯，集齊5張紙片還能免費換1塊。城裡人圖新鮮，又愛占小便宜，全被他們那套不合規矩的招數給迷住了。可人家那味道確實邪乎。我昨天打發店裡的小伙計偷偷去買了1塊回來，那皮脆的跟乾脆面似的，裡面的肉還流汁兒。咱們店裡的師傅手藝再好，也做不出這種怪東西。再這麼下去，不出2個月，咱們這幾家店連房租都交不起了，那就眼睁睁看着他们把咱们拖垮。我听说前陣子紅星村有個叫劉寶根的，半夜去破他們家的門，結果被當場抓進治安隊了，到現在還沒放出來呢。明着來使壞肯定不行，治安隊最近盯着緊呢。劉寶根那是蠢，沒腦子的下三濫手段，動靜鬧得那麼大，公家能不管嗎？做買賣有做買賣的規矩，他蘇記就算本事再大，炸雞排總得用雞胸肉吧，熬酸梅湯總得用玉梅和冰糖吧。李老板，你這腦子活，是不是想到什麼治他們的法子了？我仔細琢磨過，他們蘇記一天最少要賣掉200-300塊雞排，那雞胸肉雖說平時買的人少，但天天這麼大的消耗。我跟縣肉聯廠的錢主任有些交情，明天我就去請他吃頓飯，送2瓶好酒，只要咱們把源頭給卡死了，他林晚就算有天大的營銷本事，手裡沒有1塊雞肉，他拿什麼下油鍋？李老板，這高價包圓全縣的雞胸肉，雖然那地方便宜，但積少成多，咱們也得搭進去不少本錢啊！萬一弄不好，張老板，捨不得孩子套不着狼，是現在花點小錢把蘇記徹底趕走，還是眼睜睜看着你那麵館關門大吉？你自己選一個。反正這口惡氣我是咽不下去，只要能讓蘇記關門，這個本錢我願意出。既然大家都不想坐以待斃，那咱們明天就分頭行動。張老板，你去周邊村鎮跟那些零散的雞販子探探口風，只要蘇記去收肉，你就提價2分錢搶先結下來。我去肉聯廠那邊活動，咱們聯手，不着痕跡的把他們的脖子給掐住，讓他們連叫屈的地方都找不到。行，聽李老板的，咱們這次就聯合起來，非把這不講規矩的蘇記給擠兌走不可。王老板，早啊！今天老規矩，先給我來30斤新鮮的雞胸肉，要現片的那種。肉呢？怎麼案板是空蕩蕩的？沒把雞胸肉單獨留出來啊？大江，真是對不住啊！今天這雞胸肉恐怕不能按以前那個數給你了。不能按以前那個數？啥意思？咱們可是天天合作的，我這下午開門還要供應幾百號工人的套餐呢，這沒有肉我怎麼開工？大江，今天這雞胸肉漲價了，不能再按4毛5分錢一斤算給你了，得6毛錢一斤。6毛？王老板，你開什麼玩笑？上個禮拜還是4毛5，這一下子漲了1毛5分錢。豬肉在供銷社漲價也沒這麼狠的啊！你這漲得也太沒道理了吧！大江，你小點聲，別嚷嚷，這不是我誠心跟你們作對，現在的行情就是這樣，活雞進價高了，分攤到各部位肉身上，自然就貴了。你嫌貴，我還嫌本錢高呢。行，6毛就6毛，雖然利潤薄了，但咱們蘇記講誠信，不能讓排隊的顧客空着手。王老板，30斤，你現在就給我過秤，我照樣付錢。大江，不光是漲價的事兒，今天我只能給你匀出5斤雞胸肉。5斤？王老板，你不是在跟我開玩笑吧？5斤肉切出來頂多30塊雞排，我電影院廣場那店門口每天排隊的工人和看電影的年輕人少說也有大幾十號，5斤肉連半個小時都撐不過去。你這大木籠子裡不是明明還塞着10幾隻雞嗎？實話說吧，剩下的肉都已經有人出高價提前訂走了。做買賣講究個先來後到，人家給的價錢比你高，還要把剩下的貨全包圓了。我開門做生意，總不能放着大錢不掙嘛。能給你留5斤，已經是看在咱們大半年交情的面子上了。出高價包圓，是誰訂走的？這我哪能隨便透露客人的信息？反正人家也是做吃食買賣的，你到底要不要？
要是不要，这5斤我可也留不住了。要，5斤我也要。王老板，既然你把话说到这份上了，那这5斤肉我拿走。不过我多嘴问一句，咱们以后的长久买卖，你是不是也打算这么办？以后的事儿以后再说吧，反正最近全县城的鸡脯肉都紧俏得很。哎，大江，听哥哥一句劝，你也别光盯着我这一处。现肉联厂那边的量大，你们要是真有本事，去那边看看，说不定能成。突然无缘无故的大幅度涨价，还限制供货数量，甚至有人出高价在背后包圆，这绝对不是普通的行情动动，这是有人在暗中对我们苏记使坏，想要彻底断了我们的根啊！妈，爸，大江，慌慌张张的像个什么样子？白天让你去集市收鸡胸肉，怎么这个点儿才回来？肉呢？红星镇活禽摊的王老板，平日里不是最指望咱们去包他的底吗？今天他转性了。妈，根本不是转不转性的事儿，那个姓王的今天完全变了副面孔，他不仅把价格直接涨到了6毛钱1斤，还抠抠搜搜的只肯匀给咱们5斤肉，还说剩下的货早就被人高价包圆了。高价包圆？这红星县城和周边的乡镇，除了咱们苏记天天需要这么大份额的鸡胸肉，还有谁能一口气把全镇的货都吃下去？他有没有说是谁订走的？他死活不肯说，只说对方也是做吃食买卖的。我当时一听就觉得不对劲，心想不能指望他一家，就调轉車頭，直接去了現肉聯廠的供貨大庫。去肉聯廠，怕是連大門都沒讓你進去吧？媽，您怎麼知道的？我連辦公樓的台階都沒上去。那倉庫的前主任平時見了咱們跟見親兄弟似的，今天倒好，我剛走到門口就被保衛科的給攔了下來。前主任隔着鐵柵欄窗戶，冷冰冰的跟我扔了一句話。他說了什麼？他說現在有了新規定，廠裡的禽肉貨源要優先保證縣裡幾家老字號飯館和大型私營飯館，像咱們這種小戶暫時不在這個月的供貨名單裡了，以後也別來問了。新規定優先供應老字號，這分明是瞎話。咱們蘇記開業到現在，哪個月去肉聯廠寧貨不是現錢結賬？什麼時候短過他們的款子？這無緣無故的把咱們踢出來，不是明擺着要把咱們往死裡逼嗎？爸，二哥，發生什麼事了？我在後院就聽見你們在吵。二哥，今天就收到這點肉。現在咱們這店裡每天下午下班的高峰期一到，少說也有上百號人等着買神仙套餐呢。這5斤肉切碎了，按照咱們標準化的分量，頂多只能做30塊雞排，連半個小時都撐不過去啊！這讓外面的客人怎麼看咱們？沒肉了，一塊多餘的都沒有了。不止肉聯廠和紅星鎮，我回來的路上，把沿街幾個散戶雞販子的家全跑遍了。他們一看到我，個個跟見了瘟神一樣躲着。有一個相熟的悄悄跟我透露，說縣城裡幾家大飯館的老闆發了話，誰要是敢賣給蘇記1塊肉，以後縣城所有飯館就折斷了他的銷路。媽，咱們這回是徹底被人家聯手給封殺了。媽，現在該怎麼辦啊？大江，用不着憋屈，也用不着跟那幫雞販子生嫌氣，人家這是看咱們蘇記掙了大錢，紅眼病徹底犯了。既然明着砸鎖使壞走不通，就聯合起來在源頭上卡咱們的脖子，這招數不奇怪。可媽，咱們現在手裡沒肉，今天下午這大店還怎麼開張啊？難不成咱們把門關了，掛個牌子歇業？那咱們這1個月好不容易在電影院廣場打響的名氣，可就全毀了。那些眼紅的同行，指不定要在背後怎麼笑話咱們呢？誰說我們要關門歇業了？他們以為卡住了現肉聯廠和幾個活禽販子，就能讓咱們蘇記血本無歸？哼，就能逼着咱們去給他們低頭認錯，做他們的春秋大夢去吧！建國、大江、大河，把門給我開着，衛生照樣打掃的能照出人影來。今天下午哪怕只有這30塊雞排，咱們也照樣起鍋燒油，準時開業。他們想看咱們蘇記的笑話，那咱們就讓他們看看什麼叫打不爛的鐵骨頭。劉大爺，
我是县城電影院廣場蘇記的，您手裡今天能有20新鮮的雞胸肉嗎？沒有，今天統共就收了3隻雞，哪來的純瘦肉？你瞧錯了，去別處問吧。大爺，您這筐裡分明還塞着好幾隻褪了毛的光雞呢，怎麼會沒有？價格好商量，我願意在以前的基礎上，每斤再給您添3分錢辛苦費，您就幫忙成不情？小蘇同志，你就別難為我這個老頭子了。昨天傍晚，縣城迎客來的夥計就專門坐着驢車來過鎮上了，放了死話。誰要是敢賣給你們蘇記1塊肉，以後全縣城的飯館就徹底斷了咱們的生路。我這一家老小都指望着這幾個雞子換鹽錢，實在是惹不起那些大老板啊！整整1個上午，幾乎把全縣周邊能跑的鄉鎮集市全跑了個遍。每一次得到的答复，除了冷眼便是無奈的拒絕。爸媽，我盡力了，周邊的鄉鎮我全跑遍了，人家一聽是咱們蘇記，連大門都不讓我進。媽，昨天二哥帶回來的那最後的5斤雞胸肉，按照咱們標準化的分量，剛剛已經全部炸完分崩好了，統共就做出來30塊雞排。保衛科老李和幾個相熟的工友一進門就買光了。現在廚房裡連1兩生肉都沒剩下了。大娘，今天這櫃台裡怎麼空蕩蕩的？我的神仙套餐呢？後面排隊的工友可都到了，大家在廣場上伸長了脖子等着呢。柱子，今天實在是對不住大夥了，由於咱們的貨源供應出了點突發狀況，今天的雞排和冰飲沒辦法繼續供應了。啊，不供應了？大娘，那明天呢？後面幾天呢？咱們這廠裡的人天天可就指望着這一口呢。後面的日子恐怕得先歇上幾天，等咱們把貨源的事情徹底安頓好了，蘇記一定會重新開張。你幫我跟外面的街坊鄰居們捎個口信，就說我林晚秋謝謝大家的厚愛，讓大夥今天先散了吧。大河，去後院把我前幾天裁下來的那塊乾淨白木板拿出來，再把櫃台上的毛筆蘸滿黑墨。媽，難不成咱們真的要認輸嗎？要是這牌子一掛出去，電影院廣場對面那幾家飯館的老板指不定要在背後怎麼笑話咱們呢？他們明擺着就是想看咱們老蘇家丟人現眼。笑話，讓他們笑去。大江，做買賣有起有落，一時的退讓不是認輸。咱們手裡沒有合格的肉，如果為了應付開張去買那些病死不新鮮的爛肉湊數，那就是在砸蘇記大半年來的品質招牌，寧可1塊不賣，也絕不糊弄顧客。大江，去把這塊牌子給我堂堂正正的掛在大門口最顯眼的地方，把門鎖好。今天晚上咱們全家回紅星村，關起門來開家庭會議。他們以為卡住脖子就能憋死咱們，那咱们就從原點上徹底斷了他们的念想。二哥，你別擦了，那櫃檯都快讓你擦掉一層皮了。咱們今天沒有生肉下鍋，你就是把這店擦得能照出人影來，下午也開不了工。我心裡憋屈。老三，你說咱們做買賣不偷不搶，憑着良心和手藝掙錢，招誰惹誰了？那些人憑什麼在背後使這種下作手段，把全縣城的雞胸肉都給斷了？大江，坐下。做買賣如同上戰場，有順境就有逆境，人家看你日進斗金，自然會想方設法來絆你的腳。你現在自亂了陣腳，反倒讓躲在暗處的人看了笑話。爸，我就是咽不下這口氣。爸，二弟說的對，我今天早上從農機廠出來，聽車間裡幾個城裡的工友也在議論，說咱們蘇記是不是得罪了什麼人，怎麼說關門就關門了。那些平時跟咱們競爭的飯館老板，這會兒指不定在怎麼編排咱們呢。喲，您瞧瞧這塊牌子，寫的還真是有模有樣的，暫歇營業。哈哈，這才開了幾天的大店啊，怎麼說歇就歇了？這你就不懂了吧？莊家漢進城做買賣，以為手裡有點偏方就能當城裡人。是迎客來的李老板和聚香樓的趙老板帶頭搞事的就是他們，這會兒居然敢主動找上門來冷嘲熱諷。二弟，我和你一起出去。站住！誰讓你們出去的？爸，人家都欺負到咱们家門口了。外面那幾個人不過是借着一時的由頭來激怒你們，你們現在衝出去跟他們吵，甚至跟他們動手，正中了他們的下懷。到時候治安隊一來，反倒成了咱們的不是。二哥，大哥，爸說的對，那些人就是想看咱們气急敗壞的樣子。咱們越是不搭理他们，他們心裡越沒底。趙老板，我聽說現在肉聯廠和周邊的活禽供貨緊俏得很，有些沒有根基的小攤子，怕是這輩子都打不到一片肉嘍。買賣做不下去，還是趁早回村裡扛盔頭種地去吧。城裡的飯碗可不是誰都能端得穩的。哈哈，李老板說的精闢。走，咱們回店裡去。今天晚上咱們幾家老字號好好喝一杯，慶祝慶祝這電影院大街恢復了清靜。爸，難道咱們就只能這麼乾看着，任由這群小人在外面耀武揚威嗎？大江、大海，你們記住了，做買賣靠的是手藝，
品質和長遠的格局。他們聯合封殺咱們，說明他們怕了咱們蘇記。如果咱們的買賣不賺錢，他們連看都不會多看一眼。小人得勢只是一時，他們能在肉聯厂和小戶身上卡咱們的脖子，說明咱們以前太指望別人了。這次停業雖然無奈，但也是個轉機。只要咱們自己找到了不被別人拿捏的活路，到時候這紅星縣城的客源，他们一分一毫也別想搶回去。爸，我懂了，不跟小人一般見識。等咱們蘇記重新開張的那天，我要讓這整條街的人都看看，誰才是真正端得穩這碗飯的人。聽爸的，咱们現在就收拾東西，今天晚上回紅星村。等咱們想出了完全之策，非要把這口惡氣連本帶利的找回來不可。二哥，咱們不跟他們爭一時的口舌之快，貨源的源头在咱們自己手裡才是硬道理。爸，咱們把城裡的店關了，這天天不營業，房租和人工可都是在白白耗着。今天紡織廠和保衛處好幾個熟客還專門來問，我這心裡真不是個滋味。二弟，你先別急。爸媽，我今天在廠裡琢磨了一天，要不我明天請個假，坐客車去隔壁的長豐縣瞅瞅。咱們县的肉联厂被那幾家飯館聯合卡死了，長平縣那邊總管不着吧？大哥，這主意聽着行，但咱們得算一筆賬。長平縣離咱們這兒有30多公里，每天坐客車來回倒騰，運費怎麼算？再說了，新鮮的雞胸肉在這太陽底下折騰幾個小時，沒等運到咱店裡，怕是都要捂出酸味了。這兒也不行，那兒也不行，難不成咱們真要眼睜睜看着那2口大油鍋放涼生鏽？今天迎客來，那個李老闆在門口那個得意勁兒，我到現在一想起來，氣得心口都疼。行了，都少說2句。晚秋，孩子們也是心裡急。既然你讓大河把這段時間開店攒下的家底都拿了出來，你心裡肯定已經有了主意。咱們全家都聽你的，你就發話吧。大河，你算一下这幾個月，連帶着酸梅湯和檸檬水套餐，除去房租、油錢、配料和工人工資，淨攢下來多少本錢？啊，一共是2462塊3毛，這裡面有2000塊，我今天下午已經按照您的吩咐，全部從信用社取成現錢了，全在這兒。媽，咱們手裡有這麼多錢，確實能撐很久，可天天坐吃山空也不是個辦法。您把這麼多現錢都取出來，是打算去市裡找更大的供貨渠道嗎？不，咱們不去市裡，也不去長平縣。那幾家飯館的老闆以為聯合了肉聯廠和周邊的散戶販子，就能卡住咱們蘇記的脖子，逼着咱們低頭去給他們賠禮道歉，把客源拱手讓人。我這輩子字典裡就沒有妥協這2個字。既然他們不讓我們買雞，那咱們就自己搞養殖，從源頭上供應。啥？自己養？這能行嗎？咱們以前也就是在自家院子裡養過幾隻，咱們這店裡一天要消耗那麼多的雞胸肉，這得養多少隻才夠啊？是啊，媽，二弟說的對，養雞容易鬧瘟疫，這要是大規模養雞，萬一有個閃失，這2000塊錢本錢可就全打水漂了。大海、大江，你們倆先別泄氣，你們媽說的對，咱們不能一直被別人卡着脖子。咱們蘇記的名氣已經打響了，縣城的店面位置那麼好，只要貨源穩得住，這買賣能做一輩子。咱們總不能一遇到困難就回村裡繼續扛鋤頭吧？晚秋，這想法我支持。既然別人不給活路，咱們就自己騰出一條路來。咱們爺4個有一身使不完的力氣，你說怎麼幹，咱們就怎麼幹。大河，你平時最愛看那些農科院的報紙和養殖技術書，你來跟哥哥倆說說，咱們這雞到底能不能養，該怎麼養？大哥、二哥，其實媽前幾天就讓我查資料了，我看到過一種新方法，叫科學散養，只要場地夠大，肯定行。老三，那咱們去哪兒弄那麼大的場地？總不能把咱家這院子全蓋上雞棚吧？場地我已經選好了，咱們紅星村後山那片廢棄荒地，少說也有幾百畝，那地方全是碎石子和荒草，種糧食長不出苗，這麼多年一直在那裡荒着。明天一早我就帶着這2000塊錢去找村長，把那片後山整體承包下來。承包後山？媽，那後山荒了10幾年了，連條像樣的路都沒有，上面全是荊棘和野狼，這要把那兒開闢成養雞場，得脫掉幾層皮啊！怕什麼？咱們最不缺的就是力氣。雞場建起來，漫山遍野全是活雞，咱們不僅能滿足自己店裡的供應，以後價格比肉聯廠還便宜。媽，只要承包下後山，咱們蘇記就有了最堅實的後盾，誰也別想再卡咱們的脖子。等咱們再次回到紅星縣城電影院廣場的那天，我要讓這整條電影院大街都成為咱們蘇記的天下。慶祥叔，起了嗎？我是晚秋。大早上的晚秋啊，你怎麼起得這麼早？聽說你們家在大街上的大雞排鋪子不是剛歇業嗎？我還尋思着你們最近要在家裡好生歇息幾天呢。慶祥叔，買賣歇了，這過日子的腳步不能停。哎呦，晚秋，你這是幹什麼？你大清早拿這麼多現錢上我這兒，是家裡出了什麼急事要出村嗎？慶祥叔，我是來給咱們紅星村送福氣的，這錢是咱們老蘇家用來承包村後頭那片荒山的，2000塊錢一次性付清，咱們今天就把合同給簽了。啥？承包後山？晚秋，你莫不是昨晚睡覺糊塗了？那後山荒了10幾年，滿地都是碎石子和半人高的刺槐針，
連顆正經莊稼都種不活。當年公社想組織大家去開荒，折騰了3個月，除了磨爛了10幾把鋤頭，連紅薯都沒收上一筐。你拿着開店掙來的血汗錢去包那片鬼地方，這不是把大團結往水裡扔嗎？慶祥叔，咱們蘇記的大雞排每天在縣城供不應求，如今別人在貨源上卡咱們的脖子，所以我們準備自己在後山上搭棚子養雞。那地方雖然長不出麥子，但地勢開闊，通風好，正適合養雞。晚秋，你真想好了，這字兒1000、2000塊錢可就直接落進大隊的賬上，到時候你要是養雞虧了本，大隊可1分錢都不會退你的。慶祥叔，我林晚秋做決定，什麼時候轉過彎，只要大隊給的合同年限公道，按政策允許的最長期限批給咱們，這錢您今天就能入賬。好，既然你們老蘇家有這個氣魄，我這個當村長的要是再推3阻4，反倒成了擋人财路的惡人了。办下来了，整整30年，那片山從今天起就姓蘇了。晚秋，县城里那家大鋪子1天不開門，咱們的房租和人工就在白白耗着。既然合同到手了，咱們爺4個今天中午就搬上山去，1分鐘都不能耽誤，早一天把山上的經濟砍光，咱們的雞排店就能早一天重新開張。以後这就是咱们老蘇家的聚寶盆啊！有了這片山頭，咱們蘇記的招牌遲早能掛到市裡，甚至掛到省城去。說得好，這片山頭就是咱們發家致富的根據地。開工！時代的風口永遠留給敢為人先的開拓者。林晚秋以山野為畫布，以鐵鍬為畫筆，正意氣風發地描繪着一段屬於老蘇家的財富傳奇。